心衰竭最常见的症状比较偏向是3件事，一个叫做喘，一个叫肿，一个叫累。所以一般来讲，这3个是合并发生。一个大概20岁上下的女生，那她就是之前感冒大概可能感冒大概有1、2个礼拜了第2个礼拜之后，除了咳嗽继续咳之外，她发现有些差异了，明显她2只脚肿起来了。而且不是像我前面讲那种生理性自己会消的，是真的肿了很大。然后第2个是她发现她开始很喘。他除了爬楼梯会喘之外，他连晚上睡觉这样躺平的睡觉，他都躺不下来。他躺下来会觉得好像快要窒息了，一定要爬起来坐着。第3个是他发现他脸皮肤开始变得有点黄，就是有一点这个颜色比较深就对了。那因为出现这症状，他觉得不太对劲，所以他请他爸爸带他来医院，然后去急诊。就去急诊一做检查之后，发现哇，他心脏功能变得很差。你平常会注意自己的心跳吗？你知道，如果你坐着的时候每分钟心跳超过90下，很有可能是心脏衰竭哦。再来，如果说你感冒呢，老是看不好，老是酷扫，这也是心脏衰竭其中一个征兆哦。所以今天呢，也邀请心脏科名医陈冠仁医师要来教我们3招发现心衰竭，以及还有提供3个方法呢，让你远离心衰竭。不过讲到心脏啊，真的医生，我觉得大家都会分不清楚啦，它有什么心肌梗塞、心律不整啊？那心衰竭又是什么呢？这边跟大家稍微简单介绍一下哈。心衰竭它比较像是一个结果，就是因为一些原因导致心脏无力了，所以我们就叫心衰竭。那心衰竭最常见的症状比较偏向是3件事，一个叫做喘，一个叫肿，一个叫累。这就是我们经常讲心衰竭的口诀啦。就你会觉得喘，所谓喘就是说，当然到一定年纪，大家爬个楼梯4、5层一定会觉得喘。那所谓的喘是说你跟你自己之前做比较可能你平常爬个2、3层没有问题，但怎么最近爬个1层就要休息很久，很明显那个喘变得很严重有明显的差异，这个是喘。第2个是肿，肿是最明显，就是你会发现2只脚水肿，只有在2只脚吗？对，这个是重点，就是心衰竭的肿它不会是只有1只。如果你发现你1只脚特别肿，1只脚正常，那个比较不像心衰竭，那个反而要去检查会不会是有血管栓塞。对，那如果是2只脚都水肿，而且水肿很严重，那就要怀疑会不会是心衰竭。那个肿有时候真的我们形容像象腿一样，就是比你原本脚将近粗2倍，那压下去是很多印子凹槽的，甚至再严重一点，有些人压下去会有水挤出来，有点像我们那个年轻的时候不是挤青春痘，一夹下去那个痘痘跑出来一样，水会直接从皮渗出来。严重的时候会这样，而且那种水肿不会像刚刚那种生理性水肿，它早上起来自己会消，不会，它就一整天那么肿。当如果有这些情况，真的肿很严重，而且不会随着说你这个起床或者是脚抬高就消。那第3个累就是说整天无力其实不过这个是最难区分的啦，因为在座现在现场大概10个人，我猜大概有8个人都是整天无力，所以一般来讲这3个是合并发生。昨天半夜才碰到一个70几岁的阿姨，她吃药吃太多，结果可能这个人就昏倒之后，却发现他心脏功能衰退这个就是吃药引起的心衰竭。那还有另外一个就是我们今天提到的感冒引起的心衰竭，因为心脏有时候会受到病毒的感染，所以病毒感染其实就像感冒啦，大家这个像 COVID-19 也是病毒，像我们平常这个咳嗽流鼻水这个也是病毒，轮状病毒等等很多病毒会导致我们身体的不舒服。那事实上病毒它除了侵害我们的呼吸道之外，有一些病毒它也会侵害心脏。所以我们有时候俗称这个叫心脏的感冒，就是心脏也被病毒侵害了。那心脏被病毒侵害的话，有时候它就会比较严重你侵害到呼吸道，代表就咳嗽流鼻水；但侵害到心脏，心脏就开始出现一些异常，心脏开始无力，不得了。对，就我刚刚之前分享的一个案例，就是说一个大概20岁上下的女生，那她就是之前感冒大概可能感冒大概有1、2个礼拜了那第1个礼拜她觉得当然。1个礼拜其实好像也不是很常见，不是很少见嘛，对不对？那吃药没有好，就再观察看看吧。到第2个礼拜之后，除了咳嗽继续咳之外，他发现有些差异了第1个就是我刚讲，很明显他2只脚肿起来了，而且不是像我前面讲那种生理性自己会消的，是真的肿了很大以这个20岁年轻女生来讲，那个肿是真的蛮严重的肿。然后第2个是他发现他开始很喘。他除了爬楼梯会喘之外，他连晚上睡觉这样躺平的睡觉，他都躺不下来。他躺下来会觉得好像快要窒息了，一定要爬起来坐着。第3个是他发现他脸皮肤开始变得有点黄，就是有一点这个颜色比较深就对了。那因为出现这症状，他觉得不太对劲，所以他请他爸爸带他来医院，然后去急诊。就去急诊一做检查之后，发现哇，他心脏功能变得很差。像心衰竭，它有没有容易引起的并发症？因为心脏是我们身体的马达，它是源头，所以一旦它出现问题，其实全身都会问题。
最常见就是肺积水、肺水肿，然后刚刚有讲过可能会肝脏功能异常那另外就是说有更严重的话，可能会引起肾脏的病变我们之前有碰过一个案例，也是大概60岁，这个更年轻，可能60岁还50几岁那这个患者他本身就是心脏功能也不太好，但他肾脏也稍微有一点异常也比较差。那重点是他这个人他也不是很遵从医嘱啦其实我觉得很多患者其实到最后会出现问题，都是他对这个医疗的处置不是很配合。那所以他一开始有吃药，控制的还不错，但是后来有一阵他就是有一搭没一搭的吃，所以后来心脏功能变得很差。那心脏功能很差之后呢，开始连带到其他器官的影响，所以他肾脏功能也越来越差，到最后他肾脏已经严重到说接近洗肾的状态。那个时候其实我们就有建议他，你这个心脏功能跟肾脏功能要一起处理要考虑说心脏除了吃药之外肾脏方面可能要看肾脏科，那可能应该是要考虑做洗肾，因为他已经很严重了。那这个先生这个大哥他就是不想做这个处理，因为他觉得他人还好，他没有什么不舒服所以他不想要做肾脏方面处理，他只想吃心脏的药。但是我跟他讲这个不行，你已经并发到肾脏出现问题，你不能只治疗心脏，你肾脏也要处理。那总之他就是不太愿意接受啦。那直到有一天其实跟刚刚的阿北有点像，他也是在家里突然倒下去，被他家人送来医院那比较好的问题，他跟那个阿北差别在于，比较好是说他来医院其实后来有救醒。那至于为什么他会昏倒呢？其实后来发现是因为他肾脏出现了问题，太严重了。洗肾患者为什么要洗肾？当你肾脏差到一个程度，一般民众的概念就是说，因为没有尿不出来，所以要洗肾。但其实你注意看，很多洗肾患者到后来他们还是有尿的。那你想说，那为什么有尿还要洗肾呢？其实我们人类排尿的目的是什么？其实不只是排水，是要排毒素。对，排毒素没错我们吃很多东西进去，其实这些东西里面有些是废物，就是含氮废物就是我们身体不要的东西。那这些东西其实应该要从尿液或粪便排出去。那洗肾的患者，他因为他肾脏功能不好，所以他变成说他只能排水，他还是尿得出来，但他的尿里面没有毒素了。那这些毒素在哪里？就累积在身体。这个就是所谓的尿毒症。就当你肾脏功能很差的时候，你毒素排不出去，你身体就累积毒素。那毒素累积到一个程度，你身体负荷不了，人就会昏倒，这叫尿毒症。那这个我刚讲这个大哥，他就是尿毒症。他后来送来医院是发现身体任何毒素都很高，电解质都完全这个异常等等，所以他人才昏倒。这叫尿毒性引起的脑病变。那还好，后来他就因为他也昏倒，说真的也不用他同意了，他家属同意就好，我们赶快把他抓去洗肾。洗了几次人就醒了。那目前来讲的话，至少他现在就接受规则洗肾治疗他肾脏这个问题。那起码在规则洗肾的情况下，他的指数会降低，那他人也比较清醒。所以这个是比较严重，因为心脏衰竭引起的肾病变。如果我今天吃了这个心脏方面的这个药物，真的没有办法脱离吗？我一定要吃一辈子吗？这个其实也是回到我们一开始讲，看你的心脏衰竭是什么成因。它如果是病毒引起的，它事实上可以不用吃药的。但是如果是其他的原因，譬如说你三高引起的，譬如说你是这个心律不整引起这些慢性疾病引起的，你可能就要固定吃，要吃一辈子会比较好。我们这边有分享一个就是明显改善的案例啦，这个其实之前我有在社群媒体分享过，这是一个很年轻的案例，这才30几岁他来的时候他就是之前没有控制他的三高，他这就属于慢性病三高，然后有这个肾脏也不太好，其实这个都是我刚讲跟心脏衰竭有关，但是他就是也是不治疗，他也是撑到他真的是躺不下来了，他才觉得说好吧，那我来治疗。大家可以看到急诊室内有2条红色的弧线左边一条，右边一条。那这2条弧线是代表什么？代表他心脏的大小我们这个是我们的胸部 X 光，胸部 X 光中间会有一个椭圆形或者是接近圆形的东西，这个是我们的心脏就是我这3张图我画的就是红色的线的边缘这个是我们的心脏。所以一开始在急诊的时候，他心脏很大。对，大家可以看到，他的心脏非常的大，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就是说心脏理论上心脏的旁边是肺部，肺部应该是黑色的。那大家可以看到在急诊的时候，除了我们那个红色那2条线以外左边那条红色的线的旁边，大家可以看到白白的一块这一块白白的，这个叫做肺积水，就是肺部理论上要黑黑的，它不能白白的所以这个第一张 X 光有2个问题，一个是心脏太大了，第二个是有明显的肺积水，这就是导致他心脏衰竭的原因。那你说也是他喘的这个原因？没错，因为肺其实是一个空腔充满空洞的器官，它是用来交换氧气的嘛。
所以它就像海绵。那肺积水就是你的海绵沾了水，它的孔洞就完全被水淹没了，所以它那些白白的地方就是被淹没的地方，也就是它的能够呼吸的地方只有少数那黑黑的地方。所以有点像明明我在路上，但是我却像溺水那种感觉。没错没错，这就是心衰竭最可怕的地方。所以后来我们帮他治疗什么？赶快给他用一些心脏衰竭药，赶快控制他的三高。我刚讲源头要控制，三高控制，心衰竭要控制，然后尽量把一些多余的水分排出来。然后这个时候要用利尿剂一些药物。那大家可以看到第二张是出院前的时候，大家可以看到那个红色的线已经比较窄了，比较靠近里面了，就心脏变小了。而且重点是原本红色线外面那块白白的已经不见了，变得颜色比较深，比较黑色了。它肺积水已经消除了。那等到出院之后呢，我们会一个礼拜、2个礼拜请他再回来看嘛。那第3张就是再回来的时候，我再帮他照，大家可以看到那红线又更窄了，跟第1张急诊的时候比起来，几乎只剩下1半的宽度。他心脏已经回到正常大小，然后2边的肺部也完全都变黑了，都不再有那个积水的状况。他回诊的时候人就完全很正常，完全没有不舒服。那医师想请教一下，这个30多岁的这病患，他大概治疗了多久？大概1个多礼拜。他对治疗的反应很好，所以效果蛮快。但必须要讲，就是有些人确实会时间久一点，所以我们大概会抓1到2周，那它是效果比较快啦。主要就是药物治疗。对，主要是药物治疗。那刚有提过，因为它的原因是属于这种慢性病，所以它可能要长期用药。只是说，因为它状况改善，我们把它的药可以做一些适度的减量。那至少这个先生他现在都很乖的回诊，那他现在抽血指数都很好。然后这边医生真的今天也要教我们，从日常有很多的这些蔬菜水果，竟然就可以帮助我们预防心衰竭，到底是有哪一些呢？其实有些食物是可以，像今天有分享这2盘给大家看这个叫做十字花科啦，像花椰菜、白菜这一类的。其实十字花科其实很多这个研究都告诉我们，其实它对心血管的好处都很不错，而且可以预防一些发炎指数的增加，预防血管栓塞所以这个是不错的。另外一个就是这个紫色的这一区啦，紫色其实包含像洋葱，包含像茄子、像蓝莓，其实这些东西都含有所谓的脂质素脂质素这种东西其实对心血管也是有很多研究认为是有帮助。那除了这些之外，其实像木耳这这其实也是还不错的食材，我们也会蛮推荐的啦。那除了这些蔬果类之外呢，肉类其实也是必须的因为其实蛋白质也是我们人每天必须的营养品之一。只是说蛋白质我们会比较建议各位使用所谓的白肉类鸡胸肉、鱼肉这种。对，没有错。你看他健身或者什么也都是吃鸡胸肉为主因为白肉比较没有过多的一些不好的脂肪酸所以白肉是比较优先。那红肉像猪肉、牛肉啦，这个家畜类的肉类会比较放在后面的顺位所以那除了这些东西之外呢，我们还会建议吃一些高纤的超纤的东西比如说你如果说吃这个淀粉类，可能吃一些这个比较有膳食纤维的像这个燕麦片啊，或者是糙米饭这些，也比较不会引起糖分的问题。所以综合这几项就是蔬果类、蛋白质类，还有淀粉类，我们都做一些调整。其实对心脏来讲就是一个比较好的保护。